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 MPI Malaysian Pacific Industry。就有一位股友呢，去这个 Buy Me a Coffee 这个网站的我的 page 里面呢，就把请我喝了一杯咖啡。他就问一下这个 MPI， 这样我们就来看看一下吧。这个 MPI 真的是图表真的是很难看呀，一直往下掉，而且股价呢是星期五的时候呢更是跌破这个52周的这个新低呀，这周新低，而且它跌的时候呢是跌了差不多整5%呀，整3%左右，而且成交量是蛮大的哈，所以老实讲，这个肯定是不可以去接到呀，不可以接到。呀，讲过多次了，这种跌破，然后又有大成交量的，不要随便去接到呀。可以看回之前这边有一大堆套牢盘，全部筹码主力线都压住它，当然了，因为它是52周新低。基本是非常难看吧，非常难看。这样重点是怎么办呢？如果你已经是持股的话，老师说了，如果你是长期投资者，就算你是长期投资者的话，我觉得你应该也是要止损了啦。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它已经是跌破这个200天均线，也是跌破这个20天均线，这边的时候一直没有能力，就是在9月到现在呢一直没有能力站上去这个20天均线，这个老实讲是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弱势啦，我们也不知道它会跌到哪里，真的我也不知道，因为它这个量是蛮大的，我只是知道说这个时候不可以去接到啊，不可以去接，意思说它可能才是会继续往下掉啊。我觉得如果是长期投资者的话，这个反而是一个机会吧。基本上 MPI 呢是一个基本面很不错的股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机会啦，对于长期投资者而言呀，是一个趁低去买入的股，这个趁低买入的哎呀，但是现在还不是去买的时候呀，你看根据过去历史的这边捞都是全部在球是全部跌破了，然后也不要随便去捞。几时可以捞呢？我觉得最少都要等到有第二只脚吧，还要露先，还要露，才可以捞。那时候他要看一下这些筹码主力线，比如说这个紫线，看一下他有没有机会站上去这个紫线，或者说有我们看到有筹码峰这边累积住的时候站上去的时候，那时候再考虑要不要进场。可以去参考这些手套股吧。然后手套股那个时候我它也是这种形态的时候，我就有必要去捞，直到它出现一个底部，开始出现这个筹码峰啊，也不急，直到它有一天它某一天的时候突破这个筹码峰的时候啊，那时候去捞就是最漂亮的了。这个时候 MPI 呢，我觉得才要很久呀，起码它这个底部这个筹码呢才没有出现呀，还没出现。就也不要去捞，等吧，继续等吧。如果要捞的朋友呢，继续等。我觉得 MPI 是一个不错的股了啊，是一个基本面好股来的。但是基本面好股呢，也要买在好的价钱呀。虽然它现在是便宜，但是我觉得它会更便宜呀。这个是我的个人看法，并没有任何的买卖意见。如果你是短线的，投机的啊，这个时候你肯定会看，这个时候你最少等到出现两根青色蜡烛先了，两根青色蜡烛的时候再去做反弹也是可以的，这是短线的哈。长期的呢，我觉得你最好是等第二只脚 confirm 了他才去做它呀。你可以看到之前这些也是有弹上去嘛，最后也是跌破，长期投资者呢就会被套了了。OK， 这个就是我对 MPI 的一些个人看法，并没有任何的买卖建议。如果你
要像问股的话呢，除了参加会员之外呢，你也可以去这个 Buy Me a Coffee 这个网站里面，一次过，请我喝杯咖啡，顺便问我这股，我也是会答的，呀，但是可能有时候，不是时常去那边网站，所以说要提醒我一下，呀，OK， 这个就是我的个人看法。那个 Buy Me a Coffee 那个 link 呢，你可以去我这个这个 description 里面有个 link 的啊，你们按下去就看到了。谢谢大家。